Hello，大家好，欢迎收看 Long Link 游戏分类学第二集。今天我们要讲解的是竞速类游戏、体育类游戏以及格斗类游戏。好，话不多说，我们直接开始讲解。竞速游戏经历了一个从2D 到3D 的发展过程，就跟之前的射击游戏是一样的。从黑白掌机上的这个看起来还非常抽象的游戏，逐渐发展到世嘉的这款 OutRun。我们可以看到这边的细节已经非常丰富了，这也是在街机上可以玩到的一款游戏。这之间的差距肉眼可见，一目了然。再到如今，在主机平台上，以跑车浪漫旅以及极限竞速为代表的赛车游戏，他们凭借极致的操纵手感、拟真的物理引擎，已经做到了饥渴乱真的地步。尤其是这些纹理都非常的逼真。其中呢，GT 系列仅在 PS 平台上发布，而极限竞速系列在 Xbox 平台上发布，因此他们也就成为了各自主机的一个护航大作，可以说是颇有一分高下之势。当然，现在竞速游戏也发展出了一系列的不同风格，包括极其真实、硬核、需要手耳并用的尘埃拉力赛系列。它可能需要我们去听领航员的播报，然后去做一些相应的反应。还有可能是我们最熟悉的一个系列——极品飞车系列，它是以娱乐、追逐、街头为一个特色。另外还有另辟蹊径的以玩具为原型的风火轮系列，它的有趣之处就在于它里面的车都是在市面上可以买到的玩具模型。当然，呃，我们尤其值得一提的是马里奥赛车游戏。马里奥赛车系列呢，是合家欢类型的风格，是这样一个派对类游戏，可以说是老少咸宜。那么说到马里奥赛车，我们就很容易想到另一款马里奥的游戏，也就是马里奥网球。这里就涉及到我们今天要讲的第二个游戏类型——体育类游戏。其实严格意义上来讲，赛车游戏也可以归类为体育游戏。体育游戏所涵盖的内涵呢，那就非常的广泛了。就以我们中国可能最普及的两项运动来说，篮球和足球这两种运动呢，都有所谓的年货作品，也就是 EA 出品的 FIFA 系列，以及2K 出品的 NBA 2K 系列。这些系列呢，每年都会推出一款新的游戏，但是相较于前作呢，目前来看的，他们的改动已经可以说是微乎其微了，可能只是一些细节上的改动，机制的调整，画面的升级，甚至只是数据的一些改动，因此他们经常沦为被调侃、被揶揄的一个对象。除此之外的运动呢，当然也有各自的游戏，我们在这里就不再赘述了。值得一提的是，最近在现实生活中和在游戏中都非常热门的一种运动，那就是钓鱼。当然也有独立的钓鱼运动，钓鱼运动的游戏，但是呢，更多的是各大制作商乐于在游戏中加入一些钓鱼的小游戏，比如说这边的《荒野大镖客》呀、如龙、刺客信条都会在游戏内部内置一些钓鱼的小游戏，来增加游戏的趣味性和丰富性。我们今天最后要讲的是格斗类游戏，把格斗类游戏和竞速类游戏、体育类游戏放在一起呢，可能稍微有些勉强，但是格斗类游戏也勉强可以算作一种体育竞技，所以我们这里就一并讲解了。说到格斗游戏呢，我们首先想到的当然是火遍大江南北、大街小巷，当年让我们废寝忘食的这个街霸和拳皇。此外还有一些比较老牌的 IP，包括真人快打、铁拳等。格斗类游戏是电子竞技的常客，也有一些职业的玩家，但是呢，现在像任天堂大乱斗这样的全年龄游戏也非常受欢迎，因为格斗类游戏本质上是一个横版的游戏嘛，所以大乱斗类的游戏呢也可以算作格斗类游戏。
此外呢，还有死或生这样不再单纯以格斗为卖点的游戏。好，那我们最后总结一下，简单总结一下今天的内容。前面提到的这3类游戏都可以勉强的归类为体育这个大的范畴。他们的着眼点呢，相对于其他类型的游戏来说呢，也都比较的纯粹，就如同运动员一样，关注单一领域的竞技，呃，比如说拳击啊，赛车呀，或者钓鱼啊，都是这种刚刚提到的。因此，我们要作为玩家来说，要关注的东西也就比较单一，但是这类游戏也就因此属于易学难精的范畴，因为呃玩法单一之后呢，肯定要丰富具体操作细节的一个丰富性。好，今天的内容就是这样，谢谢大家的观看，我们下次再见，拜拜。